聊科技动态，看创业方向。自媒体可以说是这两年特别火热的一个创业方向，也有很多人在这个领域创业成功，或者说赚到了很多钱。其实从最早来说，自媒体可以追溯到 blog 时代，从博客，然后演变到微博，然后再到微信公众号，到现在的短视频、抖音自媒体。早期博客时代，其实大家是全部是从凭兴趣去写的，可以说没有什么很好的商业模式。其实自媒体为什么火热，更多的是因为在微信公众号兴起之后，发现尤其是移动互联网出现了，有大量的用户通过手机这种碎片时间需要去阅读，同时又有相应的商业变现的一些需求，然后来带动这个行业的。另外，因为自媒体整个的看起来它的技术门槛非常低啊，随便一个人利用业余时间，你可以写一些文章，如果你获得一定的粉丝量，就有可能去变现，所以就有大量的人去开始进入这个领域。另外，传统的这种报纸、电视媒体的衰落，也让很多专业的文字工作者，像记者、编辑纷纷的开始出来去创业，进入在这个行业。同时，还有一个群体，就是非常早期的个人站长时代，他们靠一个人去建设一个网站，然后去通过百度搜索带流量，然后变现。后来慢慢的，移动互联网时代之后，个人站长可以说退出了整个历史舞台，但这个群体其实还在，他们纷纷的都进入到了自媒体行业，因为实际上它整个的做法其实跟以前做网站非常类似。但是经过了这么多年的发展，自媒体现在还有没有新的创业机会或者说我现在进入是不是有点晚了？那今天我们其实主要就是聊一聊这个行业。我个人其实目前的创业方向也可以归类到自媒体，所以相对来说呢，还有一定的经验的一些总结吧。那首先，自媒体我是把它归类到内容产业。内容产业我们如果再往大来说的话，其实我是认为它是一个消费类的领域，或者说是一个快消品。任何一个人其实都是需要每天去看一些新的内容的，像今日头条的火爆，我觉得很大一部分原因其实就是因为每个人有了智能手机之后，每天一些闲暇的时间是想去看一些新闻，或者看一些事情，以及一些评论等等。也就是说，其实永远都有这种内容消费的相应的需求，所以说谈不上早或者晚。但是呢，因为有不同的平台的出现，它确实早期进入是有一定的平台的红利期，像今日头条包括抖音微信公众号第一批进去的它的整个的粉丝的增长相对来说就要容易很多。但是从长线来看的话，慢慢的早期进去的那种依靠搬砖或者靠我原创或者说去抄袭内容的那些账号，慢慢的其实开始会逐渐被淘汰，最终留下来的其实就是真正做内容的。所以说，如果你现在你有一定的内容生产的能力，其实现在进去我觉得依然不晚。至少我们看到从去年包括今年都能看到有很多突然之间异军突起的微信公众号或者抖音账号，核心其实是因为它内容做的确实是不错的。那么由此带来，其实就是第二个问题，就是你的内容的形式跟方向，以及你的平台的选择，其实就非常非常重要了。如果说你现在说我想做一个微信公众号，相信很多人都会告诉你，其实涨粉已经非常非常困难了。你可能需要花，比以前的人的几倍，甚至上10倍的努力，才有可能达到早期技术人员的这种粉丝的这个数量。那如果你现在做一个抖音短视频，那很有可能就一个月就有可能冲过几百万粉丝，所以这方面可能需要仔细去判断，然后去对比，其实现在相应的平台还是比较多的，从内容形式来讲的话，我个人其实是越来越推崇
短视频或者视频这个方向啊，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这个佳能说今年要重新开始的原因。那么，但是呢，第三个问题就是媒体啊，或者说自媒体这个创业方向，它的商业模式其实是有天然的弊端的，或者说其实它是一个很尴尬的创业方向。原因其实很简单啊，因为媒体你做内容啊，有用户增长之后，其实你所带来的是你的公信力或者说影响力啊，用户愿意认可你的内容，很多的时候是因为我相信你的内容。但是媒体目前来说变现的很大一部分的方式只有通过广告，而且还只能通过软文。那软文跟我们习惯性把它称之为硬广的区别啊，其实最大的区别就是你写一篇文章，这篇可能本身是个广告，但是你不会告诉你的用户这是广告，所以我们习惯性把它叫做软文。硬广呢可能就会注明说这是一个广告啊，就像你去看电视一样的啊，看个电视剧突然之间切换成一篇广告进去。但是如果比如说像有一些电视购物啊，他会把它包装成啊一个新闻报道的形式啊，那很显然啊，其实软文的效果对于客户来说一定是远远高于硬广的。但是这样的话，其实对于媒体本身，其实它是非常伤用户的。也就是说，你必须一边不断的去做一些优质的内容，去提升用户的对你的这种认知度，另外一方面可能又不得不去接一些软文性的广告来去损伤你的用户。那这个过程当中可能就需要一个动态的平衡。那但实际上整个互联网的商业模式其实还有两种啊，一种就是电商，另外一种就是游戏。其实现在有很多的自媒体慢慢都在尝试了啊，比如说去做知识付费，我还是把它归类到电商这个领域的啊，比如说他去做线下培训啊，还有呢直接做一些周边的实物的商品去买卖。当然还有另外就是有流量更大的一些啊，比如像抖音这种，他会推出小游戏的平台，你直接在线去玩游戏，然后通过游戏的充值来实现收入的增长。所以说整个的自媒体我觉得经过这么几年的发展，大家的共同的探索啊，整个商业模式还有待去再去提高或者说去拓宽。我们在成都其实也做了一个相应的孵化器，我们大概做了10年的自媒体，其实现在我们自己的收入当中广告的占比已经差不多降到了30%啊，很大一部分是来自于其他的啊，原因很简单，或者说我们的思考模式很简单，就是因为我们有媒体来汇拢了一部分忠实的用户啊，同时因为这些用户对我们的公信力的认可啊，那我们完全可以去做一些周边性的服务也好啊，或者产品销售也好等等，这方面我觉得还值得我们继续去摸索啊。如果你也在做这方面的创业，欢迎跟我们联系，我们一起去探讨。好，本期佳能说我们就聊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